大家好，我是阿成，我背后有一座很漂亮的桥哦，它叫太平桥，我现在拍给大家看看哦，好雄伟啊，也好壮观啊。我现在呢从这边走到桥对面那里去哦，看看中间的结构是怎么样的啊。这里啊好像是被洪水冲走了一部分，窝下去了，不平了哦。上面看到没有，三个字太平桥。这里 有一个很大的红门，大约有两米吧，或者一米八左右哦，大约哦。哇，中间这里也被洪水冲走了一部分哦，不平哦，窝下去了哦。我现在走过去了哦。哇，大家看见没有，那里知道叫什么树吗？断子绝树啊。好了，那么我就准备用无人机拍了。